Hello，大家好，我是 Lucia。今天我想在家里面尝试染 Light Pink Rose 在 How You Like That 里面的发色。之前有很多韩国明星染过类似的颜色，像是 IU 和 Honey 他们都染过。Rose 的发色很淡很淡，我感觉像是洗染的效果。因为它的那个颜色可能洗两次紫色就掉没了，所以我自己希望我自己染出来的颜色会比较深一点。然后今天染头发大概分三个步骤，第一个是 correct 我的底色，我头发这个地方，我这个地方底色会没有那么浅，把这个地方稍微处理一下，把它再漂浅一个度。做完这一步之后，第二步是要 correct 把头发里面的黄色调全部拿走。第三个部分就是上颜色，上紫色。我用的那个色膏，我看过网上很多人去用这个颜色，它出来的效果会有点不均匀。然后其实你看 Rosé 他自己的头发也有这个位置，好像是那个地方的紫色没有上上去，也是黄的。今天的步骤会比较多，所以花的时间也比较久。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我用的漂粉是这一款施华蔻的 Blondie， 它这款可以把底色漂得很浅很浅。然后我喜欢很淡的发色，这已经是我用的第二罐。妆容奶我用的是 Salon Care 的20 Volume， 如果可以的话今天还是买同一个牌子的妆容奶和漂粉，那样子它们发挥出来的功效也会比较好。现在漂粉已经全部上上去了，再等个15-20分钟去洗掉就行。 Toner 我买到的是 Ion 的这一款 Snow Cap， 我头发已经梳好了，现在准备去上 Toner。 Toner 最好是在湿发的情况下去上， Toner 它的速度很快，所以其实不用特别仔细去上，我往里面堵就好。这是痛完的样子，然后现在吹了个半干，这头根部都干了，我发尾稍微还是有点湿。美国现在疫情还是很严重，然后我这边的美发店已经5-6个月没有开门了，感觉大家都在家里面染头发，所以现在的发膏什么都特别难买。今天用的发膏我打电话问了4家店，然后看了2个网站才订到的。我今天又去店里面看了一下 Artifox 的颜色，只有小瓶的有货，而且只有几个个别颜色，好像就只有3个颜色吧，其他的都全都是缺货，整个都是空的状态。我买了2个，这个颜色真的很难买到，这个颜色因为真的这个颜色真的超好，这个是 Artifox 的 Periwinkle， 它是那种蓝紫色。这个是 Gross Night， 这个没不是整瓶的，我之前稍微有用那么一点，然后它下面还有很大一瓶，打算把它们混在一起。因为发根还是稍微会比较深，所以先把发根涂上。我很喜欢这个牌子的染发膏，因为这个牌子染发膏真的颜色特别的持久，然后它
颜色超持久，就对于 semi-permanent 来说，它的溶染膏是不用加酸氧奶的，就对你的头发几乎不会造成任何伤害，因为它的颜色不是进到你头发里面去，而是在你头发的表层待着。但是其实这一款你要稍微用艳一点的颜色的话，那两个月是绝对没有问题，两个月都不可能掉的。因为我上次染一个，我上次万圣节的时候装 Harley Quinn， 就把发尾用他们家牌子染了粉色和蓝色。后面换颜色的时候是直接把一个 permanent color 盖上去，然后那 permanent color 掉完了，下面的头发还是粉色和蓝色。但他们家有一点很不好，就是他们的包装，我真的不知道谁的想法，设置一个瓶子的包装，它一个大瓶子大概有八盎司，你最多只能挤出来七盎司，然后它瓶口又小，你根本就没办法把东西挖出来，挺浪费的。这样子，现在颜色全部上完了，然后搞得满身都是染料，然后脸上也超级多染料，这些都可以洗掉的，准备等一个小时之后去洗掉，洗掉之后看出来会是什么颜色。现在看起来哇，这样子看起来巨蓝，其实没有那么难看。这就是最后染出来的颜色啦。染的也挺均匀的，相机上好像看不太出来，有些地方稍稍还是没有染均，但是头顶的看一下有没有拍出来，这一块稍稍也有一点没有那么均匀，就是稍微比较黄的地方还是有点不均匀。但这次染头发用的是 Artifox 这个牌子，我其实比较建议大家，如果已经有很浅很浅的发色了，就不要再去用盒子的染发膏去染了，就盒子染发膏里面的酸氧奶成分和氨成分其实都是比较高的，你再去用这个上色会对你的已经很浅然后很干的头发再去造成第二次的伤害。发视频就到这里，拜拜。